女孩从海底捞到一块肉疙瘩，一刀下去切开，没想到竟从里面拿出一条奇怪的东西。它长着鲨鱼的脑袋，同时还拥有章鱼的8条大长腿。他将这个怪物扔进水族馆饲养，每天都给它扔一条鱼吃。没想到短短几天，怪物就长大10几米，甚至还总喜欢伸出大爪子偷吃人类。馆长怕它爬出来，赶紧在水里倒入冷却液，这才将鲨鱼送回湖底。女孩从网上得知，这种怪物是鲨鱼和章鱼的混血，综合了鲨鱼和章鱼的所有优点，是个十分强悍的猛兽。她准备赶紧将鲨鱼送到研究基地，但馆长脑子里只有挣钱。他趁女孩不注意，带着2个游客走到湖边参观。起初男人还想拍个短视频纪念，结果不知死活的女人竟脱下鞋子洗脚。That's not a good idea, eh? Hey, what kid? 只见馆长扔下去一条小鱼，下一秒鲨鱼就被吸引过来。女人还不知道自己死到临头，馆长却吓得赶紧在水里倒冷却液，可她还是晚了一步。虽然女人侥幸没死透，但她的眼睛还是被鲨鱼夺走了。等到警方赶到现场后，鲨鱼还想再吃一顿，好在他们直接用麻醉枪将她打晕，然后将鲨鱼拖死，才避免了一场危机。